台《镜周刊》报道，近期在德西南孙患感冒发烧，王文阳及时赴日探望，甚至传王跟麻衣商量，你出嫁武艺欲娶回王姓孙儿，为麻衣不肯让步，最近甚至失去联络。对此，红人集团昨回应台湾苹果查询时称，王全仁与麻衣之前确实曾经谈过离婚，但现在已经没有这个念头了。而王开出五亿元价码要夺孙的事情，也并非事实。而麻衣的友人则表示，没有所谓的失联，目前他把重心都放在照顾孩子与家庭，生活十分忙碌。报道称，王文阳赴日抢孙的另一个原因是，先前女儿王思涵与黄建为婚姻破裂时，对于无法让外孙跟王家姓十分介怀，因此这次无论如何都想留住唯一男孙。据悉，当初麻衣生下儿子后，他喜出望外，还特地包了8888万红包给麻衣，疼孙之情可见一斑。坐拥百亿身价的王文阳67岁，是台塑已故创办人王永庆二房的长子，与妻陈静雯已末育有一子王全仁和一女王思涵。然而1995年在妻子患病时，他与学生吕安妮爆发婚外情，其后诞下一子王全力，事件震惊全台，并触怒王永庆将其逐离台塑。去年台艺周刊报王吕两人已分居，结束22年生活。台湾苹果日报。